男人每次睡觉都会假装打呼噜，实际上却是瞒着妻子偷偷与女邻居聊天。就在他聊得热火朝天的时候，一个稚嫩的声音传来：那你咋边看手机边打呼噜？男人急忙捂住了儿子的嘴，心中满是惊慌。而此时的妻子正在客厅忙碌着，误以为是父子俩正在玩闹，并没放在心上。然而就是这样的疏忽，让丈夫变得更加猖狂。他每天都会以公司加班为由，实则是偷偷来女邻居家鬼混。他本以为自己编织的谎言无懈可击，却没想到一次不经意的疏漏，将他推向了崩溃的边缘。这天，男人又像往常一样，提着垃圾袋急匆匆地离开邻居家，但是在回家途中，他竟然忘了扔垃圾。等儿子开门迎接父亲时，一眼便看到了那个袋子。爸爸，你给我买什么了？男人心中一紧，急忙将垃圾袋藏在门后，随后他装作一脸的疲惫，试图蒙混过关。毫不知情的妻子看到丈夫为了这个家没日没夜的这么辛苦，她体贴的给丈夫递上一碗热气腾腾的鸡汤，然后劝丈夫晚上不要加班了，在家里好好休息一晚。公司一大堆事没我不行，晚上还要继续干啊。看丈夫这么固执，妻子心疼丈夫，只好将儿子拉向一旁，不让他纠缠丈夫睡觉。然而命运似乎在这一刻开了一个玩笑，就在妻子准备出门的时候，无意间发现了门背后的那个垃圾袋。她疑惑地拿起来仔细查看，看着上面的地址，联想到男人近期的异常行为，她感觉丈夫背叛了自己。为了证实心中的猜想，第二天早上，妻子来到女邻居的楼下，静静等待。果然不出所料，只见丈夫提着垃圾袋，衣衫不整地从邻居家走了出来。安总，可以啊，偷人都偷到咱家隔壁了，还干了一夜。